同学们好，我们开始上课。那么上一讲我们主要讲了磁盘的结构和磁盘的访问时间。我们说磁盘的访问时间由三部分组成。那么第一部分是什么？寻道时间。第二部分是磁盘的旋转延迟时间。第三部分才是数据的传输时间。那我们说在这样的时间里面，我们操作系统所能改变的参数是什么呢？就是这个寻道的距离。那么我们的寻道距离越小，我们的寻道时间就越短。那么我们的寻道时间短的时候，是不是就会提高磁盘的这样一个性能？所以我们在做磁盘调度的时候，我们都是想要什么？找一个最小的寻道时间，其实就是找一个什么最短的一个寻道距离。那我们如何来找到一个最短的一个寻道距离呢？啊，我们说通过磁盘的这样一个调度。那我们说有很多磁盘的这种调度算法。那么当我们在讲到调度的时候，我们回想一下我们之前讲 CPU 调度，我们如何来选择一个进程，从就绪队列里面给它分配 CPU。 那现在的话，我们是说如何从这个等待队列里面，就磁盘的等待队列里面，我们来选一个请求来给它分配磁盘。所以的话，我们在考虑磁盘调度的时候，我们也是一样，类似于 CPU 调，我们给定了一个固定的一个请求序列。那么在这个请求序列的情况下，我们来讨论不同的算法它的性能是如何的。那么这边是我们给定了一个请求的序列，那么这个数值的表示的是我的磁道的磁道号。那么当前在这个序列里面，我磁头当前的位置是在53这样的一个位置。那我们来看一下，对于这样的一个磁盘的请求的这样的一个序列，我们如何来从这些序列里面来选择一个请求给它分配磁盘，让它去对这个磁盘进行操作呢？我们说最简单的方法就是什么？先来先服务，根据先来后到的顺序我来进行选择，那就是我们说的 first come first served， 先来先服务。那么在这样一个情况下，我们来看对于我们给定的这样一个请求序列，那我磁头当前是在53这个位置，也就是在这个位置。那么谁是第一个来到的请求呢？我们说是98。 OK， 那么这时候我们就会去响应98，那我们就会从53什么移到98。第二个是谁呢？是183，那我们会从98移动到183，依次类推，按照所有的请求的这样的一个到达的顺序啊，我们来给它进行相应的这样的一个访问。那我们大家会看到，在这样的一个访问过程中，我们的磁头总共移动了640个柱面的距离。其实我们会看到，在这样的一个距离中，我们的磁头是不是在这来回的在这拉锯呢？对吧？那么其实我们看，在这样的一个访问的序列里面，我们有一些序列是离我们磁头当前的位置是很近的。如果我们能够优先访问这些序列，那么我们实际上是能够改善我们的这个访问的这个时间的，或者是改善我们的这个什么寻道的距离的。那么这就是我们说的第二种方法，叫做寻道最短时间优先的这样一个算法。也就是说，我们会选择从距离当前磁头位置最近的那个请求，我们来去响应它。那其实我们来看这个最短寻道时间优先，类似于我们前面讲的什么短作业优先，对吧？那么在这种调度的情况下，我们可能会引起饥饿，后面我们还会来讨论这样的一个问题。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是我们最短寻道时间优先算法它的一个调度的一个过程。那么还是这样的一个序列，我的磁头的位置还是在53这个位置。那我们来看，在这样一个序列我选谁呢？我一看啊，我磁头在53啊，65是离我最近的点了，那么我53先到65，那么谁离65最近呢？我们说67最近，所以我们看依次访问了65、67，然后在之后在这样的一个序列里面，我们去找谁离67最近呢？啊，我们找到说37离他最近，那谁离37最近呢？我们说14离他最近，那这样的话我们就找到了这样的一个序列，来进行这样的一个磁盘的访问。我们来看这个访问的这个序列里面，是不是就少了很多这种来回拉锯的这样一个过程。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在这样的一个最短寻道时间优先的这样的一个算法里面，我们说它的这个寻道或者是磁头移动的总距离是208个，刚才我们是640，现在我们是208，我们将近是什么三分之一，所以我们说性能是不是得到了很大的提升。那么但是刚才我们也说到，这种情况是不是会产生什么饥饿？你比方说我们现在给定的是一个给定的序列，但是实际的
情况并不是这样固定的，可能在陆陆续续来了很多点，都在这些附近的位置来请求访问。那么这个时候在这个地方等的这个进程，它就会等很久，所以就会产生我们刚才说的什么饥饿的问题啊。只要不断有新进程到达，而且新进程跟我目前在访问的那个磁头所在的距离比较近的时候，那么优先是满足这个新的进程，所以这些老进程就会什么，就会饥饿。那么如何来解决这个饥饿的问题呢？那我们说在我们最短寻道时间优先的这种算法，它只考虑说谁离我最近，是吧，它并没有考虑什么磁头当前移动的方向。那因此的话，我们就会有这样的一个 scan 算法，扫描算法，它来解决这个饥饿的问题。那么这个算法选择的是什么？与磁头当前移动方向一致，而且是离当前磁头最近的那个点啊。我们来看一下 scan 算法它具体的这样一个思路。也就是说，我们的这个磁头是从磁盘的一端开始向另一端移动，然后沿途响应访问的请求，直到达到了磁盘的另一端。那么这个时候磁头反向移动，并继续响应服务的请求，所以我们也把它叫做什么，扫描scan 算法，就是来回在这个磁盘上去扫描，然后当扫到这个磁道有请求的时候，我就响应，然后继续沿着这个方向继续扫描，直到磁盘的另一端，然后再反向。所以有的时候我们也把它称为这个电梯算法。那我们来看一下 scan 算法对于这样一个序列来说，我们的这个调度过程。那我们说磁头还是在53这个位置，当然我们这个时候指定了什么磁头移动的方向，因为我们刚才说它要考虑谁离我最近，还要考虑这个什么磁头移动的方向。比方说我们现在这个是朝这个磁道号减小的方向，也就是说我现在53，我应该向0的那个方向移动，是吧？那好了，当我在53这个位置，我向0这个方向移动的时候，谁是我沿途响应的第一个请求呢？显然是什么37。然后好，我再移动到哪，响应什么14，对吧？然后再移动到这个0这个位置，当然这是磁头的什么另一端，在这个过程中它没有响应，那么然后它反向继续移动，那么反向回来以后，谁是它响应的第一个请求呢？我们说是65，然后是67，然后依次按照这样一个顺序。我们来看在这样的一个调度的过程中，是不是也没有像先来先服务那样来回的去拉锯啊？但是它也解决了刚才我们说的最短寻道时间优先所产生的是什么饥饿的问题，因为它是什么扫描啊，来回的去扫描。那我们来看在这样的一种情况下，我们的这个总距离是236啊，略略高于我们刚才的什么最短寻道时间优先。那么这个 scan 算法它虽然性能不错，但是它也会存在一个问题。存在什么问题呢？就比如说如果在这个访问的这个过程中，可能我陆陆续续在这边来了很多很多请求，但是因为我要先移动到那一端，然后才移动到这一端，所以在这个请求到来的这段时间，它会等很久，一直要等这个磁头移动到那端，然后再移动到这一端的时候，这些请求才会被响应。所以这些请求它的等待时间是很长的。那怎么办呢？我们有另外一种算法叫 C-scan。那么这个 C-scan 的话，就会提供更均衡的等待时间，它主要是什么？改善这个等待时间的。那么它的思路是什么呢？我们说要等很久的原因是因为我限制你先移过去，然后再移过来。如果我能够移过去，然后立马就回到这一端，然后再移，这样是不是就这边等的时间就会减少？所以这就是我们的 C-scan， 所以它也叫什么 circle scan， 就是循环啊，相当于是循环的这样一种方式。那我们来看它的思想是这样说：磁头从磁盘的一端向另一端移动啊，沿途响应请求，跟我们 scan 是一样的。那么不一样的地方是什么呢？说当它到了另一端，就立即回到磁盘的开始处，就是再从那个方向再继续，然后在返回的这个过程中，它是不响应啊任何请求的。所以我刚才说，就相当于是你把它看成是一个循环的这样的一个序列啊，第一个柱面连着最后一个柱面，当你到最后一个，我然后再回到第一个啊，就是这样一个 circle。 那我们来看一下这种算法它的这样的一个调度的过程。
那么这边我们说还是这样一个序列，我的词头的位置是在53，那么这个时候我规定说词头朝着这个词套号增加的方向移动，也就是它向这个199这个方向来移动。我们来看，那么53沿着这个方向去移动，那么它沿途响应的第一个请求是谁呢？是不是就是这个65啊？然后它会响应什么67，然后98、122、124，然后到183。183以后，它是不是继续移动，一直到这个磁盘的这个另一端？那么当它移动到这一端以后，它并不像 scan 那样它反向移动然后再响应，它是直接从这个端就移动到这一端，然后从这个地方开始再继续移动，在移动的过程中再去响应沿途的请求啊。那这是我们说 C-scan。 所以 C-scan 虽然它的寻道的道数很长，它要从这端就要移到另一端，但是它提供了一个更好的一个等待时间。那么我们看，在刚才不管是 C scan 还是 scan 也罢，它们都要从磁盘的一端移动到另一端。其实我们刚才看到，比方说我们移到14的时候，其实你没有必要移动到0，然后再从0再往后走，只是你这一部分寻道是没用的，是吧？所以我们说我们会有后面两种改进的这个调度算法，一个叫做 look 啊。那么 look 的话是 scan 的一种改进的方式。那么它是什么？什么叫 look？ 就是看，就看到它最远的那个地方。就 scan 是到磁盘的一端，那么 look 是到它最远的那个距离，然后就反向了。所以就是说，这个在每个方向上仅仅移动到最远的请求的位置，然后就立即反向，而不需要移动到磁盘的一端。那我们来对应一下，看一下我们刚才的这个 scan 和我们现在的 look。那刚才我们说 scan 是不是从这个53响应37响应14，然后它要到0去，然后再从0再回来。那么现在这部分不要走了，那么走到14，我一看是最远的，我立马就反向啊，反向以后去响应我的65 67，是这样的一个过程。所以这个算法它是不是比 scan 就要好？所以我们会看到 look 它是198，刚才那个是238，是吧？那我们来看一下 c look。那么 C-look 是对于 C-scan 的这样的一个改进，那么也是一样，它不走到什么磁盘的一端，只是走到最远的那个地方，然后再反向，对吧？那我们来看一下 C-look。 那么 C-look 我们看当前的位置是在53，那么这个我们假设它朝这个磁道号增加的方向移动，也是一样，它沿途响应请求走到183的时候，它不再继续走到一端然后再回来，而是从这个点直接折回去，回到这边的最远的一个请求，然后再去响应。那么这就是我们的 C-look。 所以我们会看到，在这不同的算法里面，我们都是想要去什么改善我们的寻道的道数，或者是改善它的这样一个平均的等待时间。好，我们今天就讲到这儿。